だから。晩洛克晚安呐、啊，谢谢秋日红。刚刚才准备好，今天是迟到日。不行。而且我刚活生生从熊熊旁边就是剥夺这张椅子，所以非常的对不起他。Hello， 小黑黑，晚安。其实这个是 AirPod 的壳、欸，就是我之前买，结果它超大一个，就没有办法用它，因为太大了。它是装 AirPod， 它有个扣子扣在这里，这样可以放 AirPod， 这样关起来，这样其实还蛮恐怖的，可是我觉得很可爱，我就。放着，让熊熊跟他当朋友。他应该没有熊熊的味道，对。熊熊没有味道，熊熊是淑女，熊熊怎么可能有味道？谢谢阿正的带你去流浪，谢谢。放回去。熊熊，熊熊一直被我惊醒。断头，他就是断头，断头熊。断头小熊。嗯Hello，Hello， 贴文的攻击力太强了啊！不好意思，不是故意在这种时间发的，哈哈。哎，我真的觉得，就是只要去埔里的话，都很容易拍到我很满意的照片。我那天直播完以后，就随手拍了几张，然后修一修，就想说，哎，好像可以发，还不错这样子。我今天本来一直在犹豫说我要先发就是今天这一篇还是要先发生写真呢，然后还想一想就决定先发这篇。原谅我哪次不原谅，这么可爱不原谅没道理啊。嗯，谢谢。我啦，其实我这次生写真的主题大家觉得如何？还蛮特别的，因为这次生写真的主题是诗雅监督的嘛，就是他想要做这个主题吧，所以我们就这次主题就是走一个昭和偶像的路线，昭和偶像 show idol， 你在那？那个蝴蝶结怎么戴上去？当然就是用超强力发夹跟无数只小黑夹把它夹上去。波西 ，Hello， 晚安，大拇指，一定是大拇指的啦。波西，一定是大拇指的啦。这样可以变你的 catchphrase 了。嗯，我刚刚讲到哪？蝴蝶结，对。然后，而且我的蝴蝶结比较歪一点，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出来。各位直男们，一定是大拇指。一家真的很昭和，因为他那个刘海啊，他那个刘海就是很昭和风刘海。我觉得我超级不昭和的。无情，哎，尽情施压竟然不是选第一美少女，你说我嘛？应该说看配色吧，就是尽情施压那个。袋子，因为我那时候拍的时候好像跟我同一批的人没有什么人用那个，然后我会觉得就是就我版面来看的话好像绿色配蓝色还蛮好看的，所以我就选了那个绿色的袋子，然后刚好诗雅那天也有来看，就刚好他工作结束有经过我们拍生写的地方，所以就我跟王一家都选了绿色的袋子。今天是回家嘛？对啊，我回来了，回台北了。
我在台北的家，所以我今天回去原本的直播的画面这样子。当然当，你们是找双年圣子上，还有终身名才来当参考吗？我不知道衣服的参考是什么可是他不知道怎么就是穿在有些人身上就很昭和，可是我很不昭和，因为我的头发染得太浅了吧？我不知道昭和偶像会有染头发染很多的人吗？感觉大家都是黑发吧。顶多卷发，可是好像没看过什么是染过头、染这样子头发的昭和偶像。刚刚的 IG 扛不住了，加油，扛住啊，扛住！之后才会发更多让你们扛不住的，扛住这次，下次才扛得出更大一波的。哈哈，叛逆昭和偶像，不是。昭和 rock 风偶像，超级叛逆。对啊，那个时代多数是黑发，其实黑发真的是非常赞的一个东西，就是那个感觉，就是非常的清纯，然后邻家感，很就是邻家感吧。所以我自己对黑发也是非常情有独钟啦。ハリオさん、ありがとう。IG の写真すごく良かったです。嬉しい、ありがとう。絶不错过你。Hello， 落日一笑笑。那一定是大拇指的、啊。因为我对昭和 idol 没有很了解，可是看过照片，这样就是看过很多照片。然后那天拍的时候，他们还有放那个蓝色珊瑚礁给我听，然后我就觉得蛮好听的。还有就是昭和偶像唱歌也都太厉害了吧！啊，私の恋は南の風に乗って走るわ。青い風。聞いて走れ話しまえ。非常的洗脑，说不定博爸会了解，难说难说。我今天才叫他帮我取货，他是人生第一次取货。Hello CJ，Hello 晚安 ，Hello 思涵晚安，燕晚安。噔噔噔噔噔噔噔！何然，好久不见！喜欢这只昭和偶像的主题，超好看，真的吗？这次好不容易又选到蓝色的衣服，真的很开心。哈哈，我觉得蛮特别的这个主题，就是我的背景很好看，就是那种丁夏夏闪亮闪亮的金色背景，非常的有那种年代感。而且这次很多人都穿得很好看，就是有些人选像小迪那套，我就觉得很好看。小迪不是选一套黄色的吗？我觉得超好看的。还有一套是粉红色的嘛，就是小迪说还有试穿的那套，我怎么都是看小迪照片，因为小迪穿起来就很可爱。可是小迪，我觉得小迪没有那么昭和感的感觉，可是不知道怎么他穿起来就很像公主的那种风格吧。就像我也超级没有昭和感的，不知道为什么。请问博爸对于昭和偶像有什么看法？递麦克风，感觉博爸应该觉得很香吧？毕竟我爸就是我妈以前就是一个蛮昭和发型的女人，虽然她现在是短发，可是她以前就是长发，然后非常有昭和味的一个女人。说她有昭和味会不会没礼貌？说自己妈妈有昭和味，好像在暗指她的年纪。太像我爸妈以前的婚纱照，柏林感。
我们三写真其实衣服决定，有时候我觉得蛮绝大部分就是很看成员的，就是因为我们每次深写一个主题大概会有，音乐没有，放个音乐，好卡。我们深写真一套一个主题大概会有四套五套左右的款式嘛，其实蛮多的。哎，他不给我放，为什么？啊，生气哦！只要用 YouTube 了，大概会有三套、四套、五套左右吗？然后。因为我们深写真拍的时候是有分组，就是我们是分就是特点，一起拍特点的会是同一组嘛，就是每次特点不是都两三个人一起拍，然后就是你那两三个人就是会是同一组的人，然后你们会在同个，就是我们一天深写真的拍摄大概会有三四组嘛，然后一组大概就两三个人，然后有三四组人，然后就会按照顺序拍下来。好，就比如说今天拍一到四月的主题，那可能第一组的人到了，他们换好衣服，他们就先拍一月，然后第二组到了换衣服，然后一月的人在换二月的衣服的时候，就换第二组人拍一月的主题，这样，因为布景不好，布景放好以后，就是要先把四组都拍完，就按照顺序拍完，然后就是会按照顺序去选衣服，所以你就是跟你同组的人协商好，你们要穿哪一套，就比较可以，就是大家都穿到想穿的这样子。对啊，这样一天超忙，就是我们深写真几乎都会拍个两三天，然后一拍就是拍一整天，就是大概第一组的人可能早上八点左右七八点就要来了，然后其实拍摄时间不一定，有时候超级 delay 就会 delay 到很晚，然后有时候很快就走，像我最近近期印象比较深刻 delay 最晚是 delay 到12点，就是那时候早上七八点来，然后晚上十一二点才走，然后那很超累，就是因为要拍三四个主题，然后哦那时候好像还拍了公司照，就是武丹的那个，就是我们今年的公司照，那个时候去年那时候就是拍了我们今年的公司照，所以那时候拍了四个主题之外好像又加了公司照，然后就拍超久，我那时候真的是拍到睡着，然后我就拍到就是还没轮到你的时候，你就会进入无限期的等待，然后你就会开始在就是拍摄空间中寻找什么地方可以让你休息还是睡觉，然后我就很努力的在找让我可以睡觉的地方，然后睡觉以后最快，我们拍摄拍最快的一次大概是七八点就可以走人，就很开心，就是、哦、结束了，然后就赶快下班这样子，然后回去卸妆。其实我觉得深写真还蛮好玩的，因为就是可以穿很多不同的衣服，因为平常我们虽然我们有很多不同的制服可以表演，可是就是深写真有点像是角色扮演，像 cosplay 的感觉，就是会觉得很有趣吧，因为我们。表演的制服就不会那么有 cosplay 的感觉，不会有什么职业啊，还是什么，就是体验穿什么职业的衣服就很有趣啊。像我们之前不是穿西装，然后又穿空姐的衣服，然后又穿幼稚园的衣服，然后穿 JK 服啊之类，就是这些衣服就是很有趣，然后可能这辈子都不会穿的这种衣服，然后还可以这样子拍照片留念，就觉得还蛮好玩的。深写真对我来说，我觉得深写真很有趣。然后如果照片拍出来自己很喜欢的话就会很开心，如果之后自己可以监督一次深写真想要什么主题，好问题耶，男装吗，不然就是我想要男装，就是男校，不然就是那种电玩风格的嘛，就是那种像这种很多荧光的这种风格主题这样子，骇客主题，骇客就是大家都穿的像电玩骇客这样子，呜酷。我觉得男装比较特别，我好想要穿男装，什么时候大家可以穿男装啊？就是。好想要就是有一次的深写主题是所有人都可以穿男装，就是真的就是戴假发，然后
因为 SH 他们听 SH 他们之前不是出过嘛，就是他们真的是就戴假发，然后出男装的神写真之类的。然后我那时候觉得好羡慕，因为毛维嘉真的好帅。然后我那时候就想，可是我想要就是西装以外，可能就是制服吧，然后是真的戴了就是短发的假发，然后脸化妆这样子，然后脸化那种比较像男生的妆，怕男装票房不好，为什么？也有可能啊，可是就真的很喜欢欸。我知道卖最好的就是泳装了，所以我真的觉得泳装很赞，因为泳装真的是促进了这些真的销量，而且是就是仔细瞧一下会发现，就是泳装的销量是某些月份的两倍，然后你就会觉得最好每个月都给我吃泳装哦，这样子。可是穿泳装的话，泳装促进世界和平，就是我很喜欢这一句，就是穿泳装有个就是最大的缺点，就是要减肥，真的是太痛苦了。我记得我们那时候第一次拍泳装神写，那时候看到主题，因为主题他们都会提早大概3个月左右告诉我们，然后那个时候看到记事本打说，哦，下个月就是下个月要大概就是要拍那个泳装哦，所以大家记得要减肥。然后那时候看到就完蛋了。完蛋了，这个数据你们会知道，你只会通常都只会知道自己的数据，因为你可以去问自己的数据，可是你不能问别人的，就是你可以去知道自己卖每个月大概卖多少，这样子就是可以知道。哼，不然还有什么？泳装就是密码，就是流量密码。还有就是深写流量密码。不然还要出什么？好像，对啊，感觉姐姐他们现在想主题已经想到脑袋会爆掉。婚纱呢？婚纱也不错，还有那个啊，就是那个，我想想，那个动物系列呢，比如说什么猫儿之类的，还是犬系女子跟猫系女子，然后可能就可以穿这种狗狗或猫咪的衣服，很可爱这样子。我们那时候拍泳装的时候，还一堆人在帮李梦纯画腹肌。婚纱是大绝吧？姐姐在等适当的时机放。婚纱真的很赞啊，因为婚纱很漂亮。那腹肌上映，对啊，我们那个时候原子族疯狂的在帮李梦纯画肚那个腹肌的阴影，然后我们后来我后来加入帮他画，就画太烂了，然后我们就爆笑。婚纱感觉很精致，然后感觉花的成本应该也会比较高嘛，然后可是感觉效果也会很好哎，所以我觉得婚纱也不错，我也蛮期待这种主题的啊。小花童帮一家圆梦，不用小花童，直接婚纱就好，直接新娘。嘻哈风呢？嘻哈风其实我也觉得蛮不错，只是我也是怕就是销量不如预期吧。不然天使跟恶魔之类的，就是天使跟恶魔，对，可能有一半的成员穿天使装，有一半的成员穿恶魔装，然后就是有翅膀跟头上那个东西这样子。男装真的可以试试看，男装感觉可以试一个月啊，反正我们都已经试过西装了，男装可以试试看吧。有什么呢？哦，暗黑神血就很恶魔，那就出个天使神血，真的好笑。可是我对天使主题还好，我个人，可是我觉得成员穿起来会很好看。还有什么？
我在疯狂的就是看周围有什么元素可以参考，就发现好像都没有。熊熊生写真，以后吃土了就来卖熊熊生写真。哇，周围卷毛，是的，对啊，好像没什么。疼疼 ，Give me give me now, give me give me now, 这工地风，工地风呢？小易先指定了100包，帮我们保证个销量的部分。不知道，电玩风感觉真的还 OK 吧？就是可能是穿那种黑色的裙子，然后上面会有那种灯管之类的，然后就是很科技未来那种风格。然后旁边的布景可能就有那种彩色键盘啊之类的，感觉还蛮赞的。宠物神血。那个分成是我们抽还是熊熊抽？熊熊抽他应该会可以买很多多罐罐。电玩风感觉很帅，对，而且电玩风也可以可爱，又可以帅气，就觉得还不错。Cyberpunk 风，哦，差不多是那种感觉。电玩风可以找赞助厂商了。对啊，我觉得还不错。电玩风的话，开亮一点。燕尾服好像也可以，可燕尾服就会跟那个父亲节某一年父亲节有点像，因为某一年父亲节穿西装，怕性质太相似，大家就不会想要买单嘛。可是我自己是对于这种衣服还蛮喜欢的，就是那种类男装之类的。We love you, love you, chicken。钢弹风好像也可以。对，还有想到就是我之前很早以前有出过一个什么我自己自创的角色嘛，然后他长得就跟钢弹很像，然后就很好笑。就这首歌最近被洗脑，学生服也不是出好几套，可是学生服就是大家很喜欢啊。我们出了各种学生服，大学生服就是自己的衣服，还有什么可以出啊？我突然想到，就是我以前喜欢玩的手游，他们也是每个月都会出不同主题的卡池，可以抽卡这样子。然后我就会想说，就是那画那个主题的人是不是其实每个月就是跟我们生写主题的姐姐一样，就是都很苦恼到底要画什么主题大家才会比较愿意抽。可是也不乏就是会包括有我这种只要有我老婆画不管什么衣服我都抽的人啊，就是我很坚持每张卡都要拿到这样。然后就不然哪一张卡我都会很用力的去氪金。可是就真的很常会看到，那时候真的就很常看到论坛会有人讲说，哦，
这一次的主题我不喜欢，不抽了。我这一次的主题我好爱哦，抽宝之类的，干嘛？对。Hello 阿奇，我是执着仔。求福，求福好像不错哎，真好好笑。应该说，制服有分成很多种类吧，就是有一般那种衬衫制服，跟那种什么水手服啊，还有啊，我们应该要穿立领制服，然后穿男装才对。立领制服，你们知道立领制服吗？就是日本的男学生会穿的那种黑色那种，脖子会有那个领子到这里，这种立领制服，然后一排大扣子下来，黑色那种制服，那个也很帅。对啊，那种制服感觉就超好看的，我觉得我们真的可以来一下。娜娜桑的 solo 曲是不是上线了？来看一下好了，我还没有看过，可是我知道娜娜桑要出。要出那个 solo 曲 ，Kawasa na kereban， Kawasa na kereikenai mono。来看看，期待，可能李佳丽应该会疯掉吧，都可以预测到她的反应。这是 MV 哦，所以 MV 只会有娜娜三个人吗？还是其他人也会出演？先开最高画质字幕跟最高字幕什么的。1080希望网络跑得动。来看 reaction。哦，是这种风格的，我以为会是很 rock 的那种，还是也不能常说，是搞不好只是前奏。好酷哦，有那个翅膀，有点像台湾的那种图网美拍照的墙壁。哦，好看。等一下，娜娜桑没有重新染头发，好可惜哦，有点布丁头，可是还是很帅，有点粉红切开也是黑的感觉。哼，但感觉浅色的头发再重新染的话，就有点像发质。好，不要再杀疯子，认真看。哇，黑天使，很帅哦，他会晕染。对，我也觉得李佳丽会晕染。很好听哎，很想进城公司进，可是还蛮搭配，因为他的衣服本身就是黑的，所以头上如果有点布丁，其实也蛮好看的。
不，我切晚上，这样比较好看。好帅，真的长得很好看，他真的很适合短发。哦，好美哦。哭戏，哭着也很好看。我有点词穷，可是我觉得好厉害，因为一个人演一个 MV 感觉很困难。嗯，好漂亮。暂停了。这是声唱吗？好厉害。那个没有了。真的好像 solo 出道的感觉，好适合，他很适合 solo 啊。翅膀变白了，呜，看完了。我以为会是很 rock 的歌，哎，就是很燃的那种歌，就竟然是比较慢一点的那种歌，那种感觉的歌。呜，好听，可是很好听，然后歌词感觉也蛮有，就是也蛮不错的。虽然我还没有正式的把这个歌词看得很完整，可是很赞哦。这个是歌唱力决定占第一名的 solo 歌，哦，他刚刚那段真的是他在现场完全就是声唱的，他说这是现场直接收音使用的，刚刚有一小段他自己突然自己开始唱那边堕天使形象，可是很适合，因为蓝歌比较少。可是我就想说，他会不会就是做一些就是像 Magiska Rock and Roll 这种风格的歌给他？因为娜娜桑感觉就是可以撑得起这种歌的人。可是这种风格的歌也很赞，嗯，好听，喜欢。恭喜娜娜桑获得第一名。
放歌，放其他歌先。打天使又喊呢，突然变 Love Life 了，是不是？喜欢，好听，放。觉得娜娜桑真是一个很厉害的人，有实力，然后还非常的友善，也非常的照顾我们。旭峰照片，对啊，因为我要开始聊天了，我要开始聊天，所以我就放了一个适合我聊天的歌。猫喊晚安 ，HKT 新单曲的舞台看吗？我还没看，可是我知道。我只知道大概选拔成员的名单，我还有看过衣服，他的衣服这次风格很特别，可是我更喜欢上是那个投资真杜拉米那件衣服跟歌，我还没有听过新歌，可是我是说就是上一首我很喜欢，超喜欢的，所以那时候才会想要 cover， 因为那时候真的觉得很可爱，虽然。我跟杰星都不是走那个风格歌，可是我们就是硬找了一个情人节合理化自己唱那首歌的原因这样子。而且我们那时候差点赶不上情人节，就是我们那时候发那首 cover 二月的时候，然后我们差点赶不上那个情人节，就是因为我们太晚拍影片了，然后帮我们剪影片的人剪的死去活来才给我们，他一开始跟我们讲说。先说我不保证可以情人节前剪出来给你们，我就说没关系，尽量就好。结果他也是剪出来了，非常感谢他。嗯 ，Hello Andy， 噗，能驾驭不同的风格才是我知道的波勒，哇！我可以，我努力，我是百变，百变王。嗯，再看看。我最近开始在练习韩文了，现在在给大家看我的成果，我会想办法拼出一句话给大家看。배고파요이거먹고싶어요不行，我还是没有办法矫正我的口音，很好笑。
看发那个文是怎样。第二张是狗，第三张到底是怎样？韩寒开始走这种奇怪的风格了吗？就是阿妞哈西哟，阿妞哈西哟。我一开始只会阿妞哈西哟啊，我觉得韩文真的很困难。不过我面面也是穿粉，也是穿黄色这套哎、欸，好适合。不知道面面给我一种感觉，虽然他的应援色是蓝色，可是我觉得他穿黄色好像也很适合的感觉。他那个时候不是 solo 舞台，他穿的衣服就是黄色，就是蓝色配黄色嘛，就是他的那套衣服是水蓝色，可是就是有一些黄色金色的边，然后我就觉得很好看，就是蛮适合他的。妈敢集中了。我现在只能乱念 Bring it on。 但是这次主题第一名可以驾驭的人应该就是宫田的吧。我觉得卢卡真的蛮适合这个风格，就是一开始就觉得他一直有这种温温柔柔那种昭和感，然后就是刚好他发文不是风格也很多，就是他懂的梗都是一些比较以前的梗嘛，日本的一些综艺梗，以前的综艺梗，每次看他发的东西都觉得有一些神奇，然后又觉得有一些好像就是蛮熟悉，就是好像以前在哪里看过的这种感觉。是还行吧，昭和。可是卢卡真的是，他真的就是日本人啊，下的昭和，台湾版的昭和。卢卡真是老综艺魂。对，重点是真的是太厉害了，那个大蝴蝶结配他们两个头真的是非常适合。但是夏穿那件粉红色的很好看。噔噔噔，嘿。How many drink beer? How many more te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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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it's fun. Hino yoga.我最近很喜欢一个韩团，可是不是现在这一团，不是 aespa， 就是 aespa 好听、可爱、漂亮。可是我最喜欢的不是他们，我最近很喜欢一个新的女团，他们叫 Mix。然后为什么我会喜欢呢？当然是因为里面有一个很打动我的正妹，有一个很打动我的女生在里面，真的很漂亮。然后真的是。听他唱歌跳舞，我整个就是晕烂的，就是非常可以体验。我已经很久没有这种晕烂的感觉，就是对于三次元的人物，真的是很漂亮。然后就是他真的很漂亮，然后就是很漂亮，然后唱歌又很好听，然后跳舞又很好看。然后我那时候看他舞台，我整个就是晕。我本来以为我就是哦，对，应该还好这样子。然后我就点进去看影片，我就整个就是。晕烂，你知道，就是我开始不自觉的会就想要找他的照片，唉，这种害羞的感觉，谁懂我？有你漂亮吗？一定有的，我来跟大家分享。最近买了他们的，因为他们是新人嘛，所以他们出了第一张专辑，然后我就刚好入手了。稍等我一下。找到了，在这里。呵呵，我来跟大家分享。你说你看怎么看？嘿，我最近真的是我们在晕烂仔，我真的是
跟大家的心情很像，就是真的是非常晕烂。就是我发现我真的是很少在看，就我看韩团真的是从来没有，很少在看男团，就我都在看女团，我自己不知道为什么，就不知不觉看下来就是这样。然后真的是超晕欸，就是我很喜欢他们这个组合的队长。他们这个组合很厉害的一个地方就是他们实力很好，就是他们团体有七个人，然后他们大概就是他们叫 MMIX 嘛，然后他们就是大概七个人里面每个人要拉出来唱歌都没有问题，就是他们每一场几乎都开麦，然后从头唱到尾吧。然后他们又有两个超大主唱，一个就是他们的那个啊，我放下好了。他们有 cover 过很多很好听的歌，他们 cover 几首很好听的歌，像他们两个主唱就 cover 这首 Survivors 这首歌，真的很好听，一定有水准。可是其实他们就是像他们这样的整场开麦还这么稳的团其实很少，而且就是他们团的主唱真的很厉害，所以年纪又都很小，那他们的舞七个人的舞蹈其实水准也都很高，真的很厉害。重点是又有很多让我晕烂的女生在里面，真的很厉害。然后我就很疯，也没有很疯，就是很晕。重点是她长得漂亮，对，跟大家分享，就是这是他们的，是他们的那个专辑，这是我第一次买韩团的专辑，我以前都是买日本人的日本团体或是日本个人 solo 的那种歌手的专辑，我从来没有买过韩团的专辑。我有买过中文的专辑啊，可是我没有买过韩国的。很酷，就很有质感。对啊，它是这样子，它是这是盲盒，然后它里面就是有附一张，他们有附很就是拿不起来的呀。他们里面就是附一张变化卡，就是是会这样变来变去的。然后还有一个是我抽到的是这个，它就是一张小卡的，然后后面会有 message， 就很像我们也会出的这种什么明信片后面会有 message 这种感觉。然后他们还有一张证件照，然后就是七个成员随机，可是刚好三个都没有抽到我最喜欢的成员，可是没关系，因为我就是都可以，就是都有破啦。然后我就去跟人家收了，跟朋友收了我老婆的电话卡，真的很漂亮，她就是我现在很喜欢的女人，她很漂亮，这个她叫做海源，真的很漂亮。对，我就收了很多她的小卡，对，真的很漂亮。哎呦，我以前都没有收小卡这个概念。他们这个组合里面最会唱的就是他们两个，然后这个女生是，她是澳洲混血，然后她真的是超会唱，她真的超会唱的，她叫 Lily， 然后真的超会唱，然后这首歌也是她唱的，她 cover 的，超好听，就是会有一种耳朵福利，有特效，对啊，因为他们也是人脸啊，所以会有特效，很可爱 ，Lily 很可爱，就都很会唱歌，很好听。但我还是最喜欢他。我还有这张也不知道是什么，就也有这张，这也是我婆，真的很漂亮，香啊。然后他有送一张会员卡，就是不知道可以干嘛，反正就是会员卡。然后后面就是有一些什么可以写会员卡，这就很像我们的 fan club 那个会员卡。然后他里面就是长这样，有一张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就是一个塑胶板，它可能可以当垫板用之类的。它就是因为他们这个主打歌叫 OO， 就是两个 O， 然后可能这就是 OO 吧，就是这种感觉，这样用吗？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这张东西要干嘛，这个东西我真的不知道干嘛，你知道吗？它就是我第一个想法就是拿来当面罩。还蛮适合的，好笑。然后里面就是他们的专辑，然后我还要买，我买的是有签名的，我
不是跟人家收狗的，就是这个是有，这个是有老婆签名的，有海源签名的，香啊！所以这可能就是不要闻好，有点变态。可是它是签在外面的书皮，所以我们先把这个皮拿下来，免得等下发生憾事。哎、欸，真的，这个垫板，我终于找到它的用处是什么？它大概就是拿来这样用的。对，这是它的写真书，它的 CD 封在里面，就是它的歌曲 CD 封在这个里面。它就是封在里面，然后它的 CD 是在这边，很漂亮，在这里，有够亮。最近很败家，没有，我真的很久没有买这种东西，我已经很久没有追星了。很漂亮，你看，它在这，很漂亮，海源好漂亮哦，真的婆到爆，就是直接晕啊。其实他们七个人都很漂亮，而且他们年纪都蛮小的。他们最大2002年，最小的好像2005年吧，幺七五。哎，你看 Lily 真的是她的妹妹头，她的妹妹头刘海好厚、哦。我来找我婆照片，等一下，怎么都没有她？有这个，找我们大一点图。啊，好漂亮！我很怕折到他的，真的是很勒。可是我，我喜欢这个年纪没有很小吧？海源他大概2003年，18、19可以啦，还是很香的年纪，很漂亮。我手不要乱放，真的很漂亮。我真的超晕，救命！谁可以带我逃离这个晕船之海？你们都没有办法吧？你们没有办法带我逃离的，那肯定是无法逃离。等一下，怎么还有一张卡？怎么还有一张这个？它夹在里面，我现在才发现呢、欸，而且还是海源的卡，它夹在里面，我现在才发现，因为我还没有看过这写真书。原来它里面还有夹一张吗？哎、啊，掉了，等一下掉了，它里面还有夹一张哎、欸，还有一张小卡，也太多小卡了吧，而且好可爱哦、喔。棒哦，开心，欣赏一下，随机的，对啊，而且刚好中哎，刚好中海源的，哦，香，真的很香，他们真的很香，真的，他也很可爱、啊，可是我要看这个，他也很厉害，他是 rap 很厉害的一个妹妹，这个很可爱，真的很可爱，很可爱，很可爱，人很漂亮，都好漂亮，其实这个也很漂亮，他也好漂亮。而且他很帅，喂喂喂喂喂喂喂，这张也是，你看，晕啊！等下我要把特效关掉，他一直挡到他的脸。真的很漂亮，长得很仙女、欸。真是太美了，这个太近了吧，杀人啦，杀人啦。可是他们目前只出2首歌，太少了，下次那一定是要出个10首的吧。好，把东西收好。什么醒醒吧，乱讲。这是什么组合、啊？这是 Amix， 他们是新的组合，新的团体，韩国新的团体。最近沉迷于美色当中啊，总觉得很神奇。我竟然隔了这么久，又重新的开始泛起某人的那种感觉。把这个，这是我最喜欢的周边。
面罩。香啊，卡片收一收。收好了。快乐。对啊，这个团体在，因为这个团体是跟 TWICE 同一间公司这样子，然后那个公司就是好像就是很会经营女团，然后他们还没有公布团员之前跟团名之前还有歌曲之前，他们就已经开始开放预购他们的专辑了，然后好像还创下了几万的销量，就是在不知道成员有谁的情况下，然后销量好像还破万，破好几万这样。水快没了。对，然后就真的很厉害，结果就是他们出来之后是打七个人都是主唱，七个人都是主舞，七个人都是门面，好像就是颜值担当的意思嘛，就是类似像周子瑜这种感觉吧。我不知道，我对韩团文化没有很了解，所以我就是一种半新手的感觉。可是我真的觉得还蛮赞的。前线进去不得不喜欢，也是，毕竟你都买，你就会先。很好奇你买的团体到底是怎么样，就开始就关注吧。反正真的很赞啊，跟大家就是推荐分，也不是推荐，就是分享一下我最近重新的产生恋爱感觉的一段经历，我与海源的恋爱故事。该醒了，我当时做出一些很像我的发言，怎么像恐怖粉丝啊？从 SH 过来看的 TP， Hello， 你是叫吴奇吗？ Hello， 开心啊，我真的觉得超可爱，可爱女生真的好香。我比较爱柏林跟他发那一张，对啊，所以我才说你们不能够，你们没有办法告诉我怎么脱离晕船仔的苦海，因为你们也是晕船仔。首先要保持冷静，先深呼吸三下。谢谢吴奇送的小鸡蹦蹦，谢谢。什么可爱？刚来什么可爱女生？你现在没有听到？我们刚才在讨论就是 MX， 然后我就跟大家分享了我最近的新老婆，也不是新老婆，是我最近的老婆，就是非常喜欢吴海源。对，然后我们刚刚在翻写真书的时候，因为我还没有翻过写真书，然后突然里面夹了一张小卡，然后我就很兴奋。大家一起晕，我们都是共度同一条晕船船，我们都是共度同一条船的晕船仔。你也超喜欢海源，真的吗？我现在找到同类了，没关系，我不是同担巨否，所以欢迎跟我一起喜欢海源。真的是晕烂仔现在，可是我真的对韩团的规定都还有什么一些用语我都没有很了解，所以我就是现在都纯看表演，直拍直爱，我也比较喜欢你们，可帮科普，谢谢卤肉饭，之后有问题就先问你了，先问你们几个。真的很喜欢，come on， 并没有，不要比较喜欢海源，没有，你们跟我在一起比较久，所以那个羁绊是海源暂时比不上的，除非
除非我也会有跟他相处的一天，不然他不会超越你们的啦。K-pop fans 七年经验，太厉害了。我只有小学的时候听过少女时代的歌，可是我也是就只有听歌，然后我根本就连谁是谁分不清楚。那个时候，现在大概分得清楚。看了一秒一秒越好，好元气呀、啊！谢谢你喜欢这首歌，希望这首歌可以带给大家很多很多力量。哎，我们也有出直拍版，就是我们一秒一秒约好的出直拍版，也不是直拍版，就是个人舞蹈版，在那个暂时没有，永远都不会跟他相处，所以不会的。舞蹈接力版都很赞赞，希望可以带给你们很多很多的活力。在 B 站看的直拍哦，好看好看吗？其实我还蛮喜欢接力版的，因为接力版舞蹈还蛮有趣的。我们那时候就是排过一下下，然后那天上场的时候大家都是很现场随机应变，或者是就是很开心的在跳这个，然后就觉得很有趣。好久之前的接力版已经拍很久了，空没了，补一下。你如果喜欢我们的作品，都可以多多支持关注我们。赶快赶快把你的朋友们都拉上熊猫的船，要晕一起晕才是好朋友。看直播也挺好的，对啊，就可以多多来看我们的直播，跟我们聊聊天。反正我们每个礼拜都会在这个直播平台上面直播，所以我们都会在浪 Live 直播，所以其实没事的话，晚上就可以来我的直播台，或是来成员的直播台跟我们聊天。欢迎！除了平常聊天之外，我的直播台哦也会有，可能弹吉他练习唱歌之类的，或者是弹吉他练习直播唱歌之类的，就是或者是有猫，会有猫乱录啦。只是我的猫现在在睡觉，我的猫现在是我的流量密码，我已经靠它掌握了各种猫奴的喜好口味。很高兴认识您，我也很高兴认识您。萌萌萌，熊熊主播，今天熊熊主播休假一下，所以大家就看我就好了，谢谢。晕友最高，大家一起晕啊！晕爆，喝个水。请问你会讲流利的日文吗？少しだけ話せます。可是没有到很流利吧？流利应该是要像日本人那样子才叫流利吗？我只是有考到 N1， 可是要流利应该不会到非常流利，可是尽量。怎么晚上在睡觉？不是夜猫子吧？我跟你讲，熊熊就是分好几段时间睡觉。会的话找一些日文吗？你想学什么呀？熊熊他今天下午，我今天下午本来上完网课想要睡一个午觉，因为中间还有几个小时才上课这样子。然后就是今天台北下一个超大的雨，然后就突然啪，然后我好不容易把熊熊哄睡了，然后熊熊突然就起床开始玩，因为那个雨太吵了，他就没有心情睡觉，然后他一直玩，然后我也不用睡觉，突然体验到的一些
我妈妈以前可能多辛苦之类的这种感觉。匈奴太难听了。私がプレゼントはあなたに。你要送礼物吗？是这个意思吗？送我送你礼，我要送你礼物的意思吗？あなたにプレゼントをあげる。这样讲比较好。TP 的舞台要比 SH 的舞台打光要好很多，可是我觉得 SH 的衣服很好看，就是，而且我看过他们二周年吗？他们的那个舞台好漂亮，很厉害。然后还有哦，就是他们最近出的，他们前阵子出的那个《大声钻石》，舞蹈也好好看。我家狗在我上网课都叫我抱它，太可爱了吧！熊熊都不会这样，熊熊只会一直踩我的键盘，然后帮我把麦克风打开，然后就不然录到我在哼歌，然后就很尴尬。真的是网课各种社死现场。马上找到妈妈，跟她说母亲节快乐。我弟有送我妈花，欸，会意外，我以为我弟是那种不浪漫的人。熊熊现在绝对不想听我唱歌，晚安。谢谢爱因斯坦的礼物，谢谢。我刚刚为了直播也是把熊熊硬生生从椅子上面赶下来啊，因为这个椅子是我直播要坐的。我的蓝骨头，我就把它抱到那个吊床上面，我就想说有东西睡就好了，然后他就开始在抱睡。卑微主人，我是第一次硬起来的主人，我终于把我的猫赶下它的椅子了，那才是我的椅子，臭猫。而且我很常就是，比如说我坐在我的书桌的椅子，然后我写功课，写一写的时候，我可能去起来倒个水，回来的时候熊熊就坐了椅子了。应该不是免费的花吧，感觉应该是我弟有花钱买的。唉，我弟也是一个小傲娇啦，虽然他表面上看起来都没有想那么多，呆呆的，可是他就是还是很有用的人，毕竟他都会帮我取货。好了，下一天今天的钻石榜，今天第七名，第七名是什么？第十名，今天第十名谢谢吴奇，第九名谢谢哈六，第八名谢谢猫行，第七名谢谢勇哥，第六名谢谢 Hoing， 第五名谢谢爱因斯坦，第四名谢谢后谢谢中影。差点错，谢谢中银，第三名谢谢吉米周，第二名谢谢维，第一名谢谢噔噔噔噔噔噔，谢谢阿珍，谢谢谢卢，大家谢谢，辛苦了。礼拜五直播间，礼拜五直播间，拜拜，拜。